到家了，今天雨真的下非常大，裤管都湿了。我觉得我太贪心了，真的买太多。一回来阿优在做什么？阿优在看电视，在看小白。这每天早起都为了看小白。没有，我今天没有早起，我本来就是你起来就刚回来。真的哦。这边嘞，这些，这是昨天晚上喝的，还没清，把它收好。我要来冰东西了，买回来的东西在这里。我今天很潮湿啊，因为今天雨下非常的大。你看我的除湿机，我应该是设定在60，而且还在高速的运转中。我昨天晚上才倒水的，已经到这了，有没有？已经快要2/3了啦，超过一半。我去检查一下大家的除湿机要不要倒水好了。天哪的房间，他最近都没有睡在自己的房间，他昨天又跟阿优睡，所以就会算整齐啊，这样算整齐。天哪，除湿机满了吗？还不用1/3，还不用。好，先放着，就先不用理它。它的空气清新剂怎么没开？把它打开好了。好，然后检查一下阿优的除湿机。阿优的蜘蛛人在这。阿优的除湿机也没有，也还没有满。它制定湿度是多少？先设在55或60，好，是在60。它的可能昨天也才到的，所以今天大家都不用倒水。哦，那就先这样。别人在下雨。你看，姐姐睡在这里，睡在阿优的房间。好，然后把门关起来。我退了一块猪肉啦，在这里。可是距离退冰还要一下子。我稍微让它泡一下冷水，也不要泡温差太大的水，这样不好。所以就让它泡一下。我拿哪一个锅子呢？拿一个这个就可以了。我可能会用上次的做法，就不要戳洞了，不要戳洞比较简单，比较不会有问题。我想说，先把这些该吃的东西啊，先把它吃一吃，冰箱才不会。你看这块肉也是很大。整天拿起来再一起用早餐给他们吃。这洗碗机是洗过的吧？对，是洗过的，应该是洗过的。对，等下再弄。先来冰东西好了。今天真的买算了，这应该是我买最多的一次啊。然后没有买那么多，太贪心了。可是好重哦，我应该不要在这边拿，我应该把整袋都拿去冰箱的旁边。哇，真的好重！我是从全联那走到家里的，一边走的时候我就边骂自己，真是太贪心了。而且我前面有给他备有菜篮，我就说早知道带菜篮。你看我的点数，我今天买了1000多块，我的点数在这。哦，我的办公室，我的工作室有点乱。这边还有一点点鲔鱼罐头哦，这那么重，就先给它放在。你看1664还很多啊。今天先把冰箱全部打开了。这个先把它放上面。可乐是我的好朋友，然后起司的部分稍微让它松一点，松一点，把它丢冷冻。因为我们家有时候会忘记，这个速度没有很快，起司打开没有吃完容易坏掉，
这包安家的还没有吃完，放上面。然后德芙的巧克力是拿来给他们泡那个拿铁用的，巧克力拿铁。花椰菜、青菜，你看家里都没有了。今天花椰菜其实真的是应该要买2颗。那这个肉片，姐姐也起来了，今天在弄，我看到她起来了。鸡胸肉，鸡胸的保存期限不冷冻好像都没有多久，10天啊，所以也没有很久，所以有效期到10月5号。我应该会记得把它吃完了。肉类我给它放在这一层好了。哦，鲜奶，鲜奶有2瓶，日期不一样。这瓶是10月8号，这瓶放上面。然后这瓶是10月7号的样子，对，一瓶放前面，10月7号放前面。这个是海尼根 Light， 我的最爱，给它放在最上面好了。跟2颗这个罐头，我终于冰好了。姐姐，你今天想吃什么？一样吗？今天不是要煮那个？你们要先吃啦，妈咪没那么快起来。妈咪这个懒惰虫爱睡觉，跟你一样是懒惰虫嘛。你想吃什么都可以。等下再把它们弄吃了。好，这部分这边都是我们家的罐头，可是我觉得我的罐头为什么放不上去？我放上去会不会被骂？不管，就是这样放，想办法把它塞上去。这就是男人放东西的方法。酸盐剩最后2瓶了，要找代购来买。好。然后这个今天帮他们加一点这个卤肉好了，先加点鲔鱼，加点卤肉，我也不知道。好了，搞定，非常好。接着我要来泡一杯咖啡了。其实 IKEA 这个杯子真的是最适合来泡这种，就是像 Nespresso 这种咖啡机啊，我觉得用这种杯子来泡真的是非常刚好。我觉得我们应该要买胶囊了，我最近真的喝很多，而且有时候一天都喝2、3杯。今天喝的是这个黑色的就是瑞士吹朵的样子。然后这我不太会念瑞士吹朵。Ristretto 应该是吧？好，开机 ，Start。再 Start， 水还有吧？有咖啡机真的是很方便。还有我的东西，还有2个东西忘记冰。蛋应该没关系，但我们等一下就会煎了，但先不要理它。先来这个放水蜜桃，好了，好香哦，咖啡的味道。其实我一直觉得我们家厨房动线还算 OK， 就是蛮舒服的啦。就是除了我自己有时候会找不到东西之外，其实整体来讲，就是整个当初的动线是没有问题的。对，就是如果大家有想要做开放式的厨房，可以参考这样子，就是从让煮东西、洗东西、洗碗机到这个中岛放一些杯子啊，还是什么的，其实真的是蛮方便。而且我们当初有在最主要考虑是说我们会拍影片，所以弄了一个比较大的中岛，那也是真的都有
去用到，所以就感觉还 OK。我们就这些日子以来还是觉得很 OK。你看为什么？其实有时候洗碗机也没办法100%洗干净。有没有看这汤匙？这汤匙等一下我再把它冲一下，然后再一次。然后这个我会感觉就是已经干的东西啊，这就有2派说法啦，就是有人觉得要烘，可是我有问过一些厂商，其实洗碗精本身的温度啊都不会输，就是它消毒的温度其实也不一定会，就是比烘干机低到多少，所以如果说你有晾干的话，基本上其实。阿优，小声一点，好吵哦！阿优，你那个好吵。我真的觉得一早上听到，我虽然我不是想要批评实况组，他们很认真，可是我一早听到小白声音，我心情就会不好，因为他那个声音的那个频率我没有办法，真的。可是这也可能是。小朋友为什么喜欢的原因，上面这个层啊都还有点湿，所以看也还好啦，直接放进去。这个吃的是这种这个盖子的。你们家如果有小朋友也会看实况吗？我觉得哦，真的实况真的很吸引小朋友的。目光啊，就是他们真的花很多时间。还有目前就是我跟新天蔡琳的想法，就是每天让他看个，其实他看大概就是30分钟啊，假日可能会让他看个1个小时，其实都不算长的时间。可是因为你看，像现在这个时间，妈妈还没起来，阿优就会提早起来，然后自己去把电视赶快打开来，利用。妈妈不在的时间不算时间，这样子其实最省。有时候妈妈起来，她赶快关掉，还可以重新计算一次。可是我是比较处之泰然的，然后今天蔡琳会比较会念他们，因为其实有时候想想，我们小时候不就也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就是都会尽情想一些有的没有的，就是争取自己的，就是。以前我做过的夸张事还更多了，我们还会凌晨起来看，半夜起来看电视啊，凌晨起来看电视都会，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这只好事，我们放着，都是一个蛮正常的事情，我自己觉得啦。不过每个人的想法就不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把这个，我以前其实我在开始。如果大家知道，我就是开始就每天做早餐给小朋友吃，我真的慢慢知道家里的餐具放哪。我以前真的都不知道，找不到东西。现在我已经慢慢知道新人餐饮的逻辑是什么了。所以大概啦，有些东西放在这边，就是他知道我不知道放哪边，所以就放在这里，然后他会来收。那有些我知道的，我就会先放，因为这样子我就可以把早上有时候洗完东西，就可以先把一些脏的东西放到洗碗机，因为我都比较早起啊，然后所以我能谅解那种如果早起来发现，就是如果厨房弄得乱七八糟那个心情，所以我现在几乎啦，不能说每次啦，都会顺手，就是有时间我就把厨房的东西。弄一弄，当然不是弄得很好，可是我尽力。像这个我都不晓得，这个平常不会出现的这种水壶啊，我真的不晓得他们会收在哪，所以我都会把它放在这里，放在里面，就是一个大杂烩的概念。好了，我把洗碗机的东西都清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喂，有一双筷子掉下去了，我们听到声音，在这里。好，接着我要把这2个，好放在这边。好了 ，OK，搞定。好了，我要来喝咖啡了。
各位早安，陪我一起收东西，谢谢你们。这样我感觉好像真的比较不会这么孤单。今天一点都不孤单，只是一个小孩在里面看 iPad， 一个在这边看实况，还有一个在睡觉。拜拜。